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神仙树今天我们来玩一款非常奇葩的游戏，叫做动物战斗模拟器。在这个游戏中，我们可以扮演各种各样的操纵各种各样的动物，其中就包括恐龙，还有一些远古的人类。好，让我们开始这个游戏。这个模式我还没有玩过，我们开始。第一关，既然叫猿人的崛起，那我应该是要派出大猩猩。好的。这些人类他们有弓箭，自从人类掌握了弓箭开始，他们就已经成为了地球上的霸主。我们可以使用几个大猩猩，先试一下，看这些人类厉不厉害。我使用了一些击倒大猩猩，还有弹丸大猩猩。开始，这些人类在房子上面，这些猩猩可以扔石头。我们来近距离看一下。好像只有这些小猩猩会扔石头。他扔的什么东西？哇，他竟然扔的是他的大便！我的天哪，一边扔一边拉，哇，好厉害呀！不过还剩下最后一只，而这些人类好像傻傻的站着，他们为什么不攻击他？哇，为什么你的屎这么多？还在不停的拉，然后这些人类不知道为什么竟然不攻击了，好吧，感觉要卡住这里了，要结束这场战斗。可以看到我们第一场应该是输了，所以我感觉使用这些弹丸大猩猩就可以了。弹丸大猩猩我懂了，弹丸就是粪便的意思啊。好，开始，哇，也太强了，好多粪便不断的进行攻击，我的天哪，这些人类根本抵挡不了。这就是生化武器吗？这种死法也太残酷了吧，被粪便给砸死。最后大猩猩获胜了。第二关，不知道这个盒子里装着些什么东西，没有猜错的话应该是一些人类。但是第二关我应该使用第二个大猩猩，狂战士大猩猩，全部排上，狂战士大猩猩来了，开始。哇，果然是这些人类，这些人类拥有了智慧。不过相比于智慧来说，大猩猩的蛮力好像更胜一筹。哇，他们这种攻击的方式好像是小孩子一样。好吧，这些人类都被打得脱发了。哇，这些人类死不投降。好慢呀，好像是卡住了。这些大猩猩好像被这些马的尸体给挡住了，而这些人类好像还能再攻击他们，而这些大猩猩完全无法攻击到人类，所以最后的结果，好吧，好像是人类获胜了。好吧，就算拥有了绝对的力量，看起来没有智慧还是不行啊。我觉得我用这些大猩猩实在是太多余了。这些人猩猩一旦多了起来，他们不好攻击啊。用一个这沙特利亚沙特利亚好奇怪的名字啊。手持金刚锤，然后再放一点这种弹丸大猩猩，可以远程攻击。好，开始。哇，又是粪便攻击！哇，这粪便攻击果然是强啊！结束。来到了第三关，我们先观测一下这些人类他们用的武器。弓箭，看来这是一场远程的较量。我们也不欺负你，你们用弓箭，那我也用远程，看谁射得远吧。好像我的这些猩猩比较多的样子，我明显比他们多了太多了。好，开始。哇！
不过这些粪便它威力好像不是很大，不过会爆炸，这就很怪。而这些弓箭它们的威力很大，中了就死。险胜。最后我还剩下5个弹丸大猩猩。来第4关。哦，这些人类修建了城堡。我放置一些狂战士大猩猩在前面，吸引他们的火力，然后让弯刀趁机把他们拉下来，可不可以？拉下来。还是这些，完全没办法过。哎呦，哦，对方是在这里啊！我的天哪 ！My God， 对方是在这上面啊！哦，是不是这个游戏有 bug？ 然后游戏制作者发现了这个，然后又不想更改，然后他就特意增加了一个bug中 bug， 好吧？这样的话就很简单了，直接把这大猩猩放在城墙上面，然后虐待这些人弓箭手，然后这一关就非常的好过。哦，这应该就是一个 bug， 然后这游戏制作者用 bug 修复了 bug。这种修复方式我还真是没有见过。结束，胜利。好，下一关。这些是什么东西？好像这些人类进入了中世纪。好吧，我可以用这些大猩猩放在这里吗？看到没有？这次就不行了。哎，还可以。好像真的可以。我的天，真的可以！这个大特利亚这么屌啊！哦，真的可以。然后后面再放一些，好像没钱了，只能买这些，狂战士。好吧，开始。我的，哦，他们这是什么东西啊？他们是射了弓箭？哦，长矛，直接扔出了长矛。为什么有长矛手里还有这个剑啊？这是什么操作？行，分散他们的火力，让它分散一点。然后后面再放我的弯刀大猩猩来决定胜负。好，开始。冲啊！好的，分散他们的火力，然后让弯刀大猩猩逐个击破。赢得好简单啊！这是什么东西？为什么会有骷髅兵啊？难道这些人类就算死了也要给我战斗？就算变成了鬼，也要继续战斗？我看一下我能选择一些什么东西哦。吉尔莫哈啊，吉尔哈莫，这什么东西？吉尔哈莫，我的这个沙特比亚可以放这里吗？哇，还真的可以。感觉放在这里没有任何必要，会被别人激活。就是这个吉尔哈莫，既然是新出的，就一定有它的用。好像拿的是雷神之锤吧？开始。我的天哪，还真是雷神之锤啊！不过，毕竟还是大猩猩啊，不经打没用，还是需要弹丸大猩猩。好想念这个弹丸大猩猩啊！没钱了，狂战士大猩猩，开始。好，为什么炸自己人啊你？我的天哪，这个混蛋竟然炸自己人！我错了，我的错。一些方法，弓箭对粪便，然后这些是
盾牌还有长枪手，应该使用金刚狼。哦，这些你们面对的还是粪便。好，开始。这下应该可以了吧？我最主要是害怕这些粪便他们炸自己人。我的天哪，真的是炸自己人！这一关还是这些弓箭手吗？这些弓箭手不是找死吗？可以看一下我可以使用什么东西。五郎巨人，试试。180一个，好贵啊！放在后面，然后前面再放这些弹丸大猩猩，然后一字排开，看谁的粪便威力大。一定要一字排开，不然的话会被扎到自己人。哇，后面还藏着一些鸟，我的天哪！哦，我知道为什么要使用这个金刚大猩猩了，因为只有它够得到这些鸟。啊，我的金刚大猩猩被鸟给抓走了。可以，它还在战斗。我感觉它应该可以打得过这些鸟。好的，加油，压死它！哦，胜利！可以的，你我。好的，那么本期视频就到此结束。